第一个钓位我们已经到达了东富山。那主要的目标就是鲈鱼。好了，准备开钓了啊！原来大家都已经扔下去，我也放下去。船老大说这里大概有25米深，我看一下现在也没有流啊，不知道有没有鱼。哎呀，中鱼了！哈哈！哎呀，第一个就中鱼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鱼，好像不大。中啊！哦，船老大也中鱼了。啊，那也可以。哇哈哈，一条小鲈鱼了。哎呦呦呦呦！好像朝自己都的好了。哎嘿嘿，哈哈。哦。嗯。第一杆马上就中鱼了，2斤多一点啊。放在这里吧。舟山网红船老大啊，老嗨啊！来，你爽爽的啊！中大鱼了啊！杠杠的，拉力杠杠的。你不要开玩笑啊！不要玩，给我认真一点。我都到第6了。我去看我老弟在看下比湾。哇，哎，踩线的2个人，好嘞！哇，哎呦呦呦，这个没到。啊，哇！哇，这龙没到。大概有6、7斤了这一根。准备下一条中的人是我啊，放着。船钓没有矶钓来的刺激的，但是约上4、5个好友啊，一起聊聊天、喝喝茶、钓钓鱼，其实也是一件挺开心的事情的。哎，来，中鱼了！哇！来了！哦！哟！别去！哟！哟！不大的。嗯。哎呀！哎好。又来放我嘞！好嘞，一些个黄婆鸡全部都被放走了，放上来全是黄婆鸡们呐！2、3斤重的这种黄婆鸡，哎呀个西！哎呀！中鱼了！哇，这一根还好。我还以为是挂到什么垃圾袋里。钓鱼根本就不会动嘛。等一下啊！那。哎呀，这么的一个，这么的。哎呀，哦，这个呢，这鱼，没那来的，咋来的？我好久就刚刚，啊，这鱼刚刚被那个船网住过了，虽然说挺大的，放生，太辛苦了这个鱼。啊，鱼线！
放松放松。今天我的收获，哦，还有一根米大补，有一根米大补，走，回家，走，我操。